欢迎收看爽哥骚姐大台风乐团543，我是爽哥大飞，我是迷人的马早骚骚姐。马早骚又出来了。对啊，马早骚又出来了，不然这样大家好像都不太好记。谁叫你们大家都不读书？那今天是中秋节，那一般来讲，我们中秋节乐团都要干什么？吃烤肉、喝酒、打比赛，没有别的。对啦，这是一般人。我觉得全台湾应该有一半的人以上都会烤肉。那你说不是人要做什么？什么叫一般人？其实像我们一般中秋节都算是会比较忙碌的啊。对，我们前2天才做过一个1000人烤肉大会。我真的觉得那一场很厉害哎。我们在台上然后一吸都是烤肉味齁。对，而且我在台上我就一直幻想着现场一人吃1根，一次就1000根哎，1000根要几只猪啊？几只猪，然后把它卷成香肠。香肠不是用卷的吧？不然香肠是用灌的。你有想过你眼前有1000根香肠吗？然后小朋友吃完说：“妈妈，我要第2只香肠，我要再吃1根。”然后就2000根嘞。不如我们明年中秋节的时候来卖香肠，就不要卖唱，直接卖香肠就好了。对啊，卖香肠，你想想看，1根10块钱，1000根就1万块，一个人吃3根就3000根了，就3万了呢。我们录什么节目？干嘛录？我们就卖香肠。今天是中秋节，那我想说中秋节我们就来跟大家唱一些比较应景的歌。柚子的歌吗？你告诉我柚子是什么歌？对不对？右边有去，右边有去，前面又来，右边有去。那是什么东西？柚子的歌。月饼的歌。有月饼的歌吗？你的脸很像大月饼。哎呦喂呀，这样都可以唱。中秋节嘛，就是月圆人团圆，我们今天就来唱一些关于月亮的歌给大家。我明年还蛮想做一种歌的。什么歌？酱油膏的歌。我刷，今天吃香肠刷。烤香肠应该不会再刷了吧？烤香肠再刷会不会太咸啊？然后烤肉酱的歌，那你要去跟金兰签约一下。艾滋味也可以啊。刚刚一开始呢，我们骚姐唱了《月亮代表我的心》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个就是比较老掉牙的这个月亮的歌，我觉得这首这人心也很坏，别人就是老啦，不然就是不好啦，不然就是以前啦，没有啦，会讲一点夸奖的话。我跟你讲，邓丽君她在讲你。这首好像不止邓丽君唱，其实我也唱过很多次，每到中秋节这首歌都必唱。那可是这首歌不管怎么样老掉，听起来还是非常有味道。它叫经典，这不会说话，它是最经典的歌，不管你是中秋节、团圆夜，还是结婚，还是离婚，还是都要唱这首歌。为什么离婚要唱这首歌？你问我爱，就是那种百搭款的歌。认真说，通常乐团在这个时间呢，是中秋节还是什么节，其实都是忙碌的。如果没有忙碌的话，代表你不红。所以我觉得中秋节应该叫烤肉节吧。你知道为什么中秋节要烤肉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以前有一家好像是叉兰酱油，我忘了是叉兰还是什么叉香的酱油。然后为了要推广那个酱油，然后他们就在电视上广告，每到中秋节的时候大家就要烤肉。结果就这广告推了2年。然后就真的大家一起烤肉了耶！你看这酱油很厉害吧？每次到中秋节的时候，大家都会买酱油那个烤肉酱来那个烤肉啊。知道为什么中秋节要烤肉的来源了吧？看乐团543长知识了哈。接下来我们来唱第2首歌好了。好，什么歌呢？那这首歌呢，我觉得也是跟月亮有关系了哈。我们来唱这个叫做《城里的月光》。那你形容一下，这也是老掉牙的吗？对，经典。别人唱叫老掉牙，他自己叫经典。你要不要脸呢你？没错，就是这样。不要脸的家伙。来欣赏《城里的月光》。好，现在让唱得很好的爽哥唱给大家听。臭屁的爽哥唱歌，反正他也找不到月饼跟那个柚子的歌，就让他唱这首好了。城里的月光。每个欣赏某一个地方，总有个记忆会不散。每个深夜某一个地方，总有着最深的思量。
这世界万千的变化，爱把有情的人分两端。心若知道灵犀的方向，哪怕不能够朝夕相伴。还有一小节哦。城里的月光把梦照亮，请温暖他心房。看透了人间聚散，能不能多点快乐片段？城里的月光把梦照亮，请守护他身旁。若有一天能重逢，让幸福洒满整个夜晚。若有一天能重逢，让幸福洒满整个夜晚。好听哦，再一次那句。若有一天能重逢，让幸福洒满整个夜晚。好听，再一次。若有一天能重逢，让幸福洒满整个夜晚。好想再一次了。若有一天能重逢，让幸福洒满整个。要不要再一次？不要。柚子皮肤好黑。好累哦。你知道我们乐团呢，每年中秋节大台风，是除了烤肉，跟吃月饼，之外还要干嘛吗？交换礼物。对，交换礼物。我觉得很辛苦，你知道吗？要交换的时间太多了。中秋节要交换，没错；圣诞节要交换，没错；过年要交换，跨年一定要交换，对；清明节要交换，清明节没有；7月半要交换，对，7月半交换是最近新增的一个营业项目。就是我给你金钻，你给我地基组。曾经我们有一年交换礼物是我拿柚子，然后跟吉他手交换柚子，反正就是一堆柚子就对了。就有大颗换小颗啦，对，就3颗换5颗啊。对，所以以后中秋节要规定不可以交换柚子，还有不可以交换蛋黄酥。所以你今年交换那个中秋节礼物了没？带柚子就对了。吃月饼要注意，不要吃太多，因为越吃脸会越来越圆。可以吃香肠，因为香肠是长的，吃香肠就会变长的。因为香肠是长的，所以明年请订购烧姐香肠。好啦，那感谢所有好朋友收看今天的爽歌烧姐大台风。那接下来带来今天的最后一首歌曲《香肠之歌》，你唱给我听。我们要写一首香肠之歌。你要写的歌太多了。好啦，喜欢我们的节目记得要怎么样呢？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好，接下来带来这首上弦月，来个很好听的。有听到吗？再一次，来，你不是要进歌？好，再一次哦。你搭乘的班机一起飞，飞过了换日线到另一边，那里冬天会下雪，你和谁一起过情人节？你的心有表没有甜，一封封叠在我抽屉里面，望着窗外的上弦月，人在异乡的你恐怕已忽略。你是否还会看见上弦月？看它慢慢低垂，慢慢圆，却成爱情里的不完美，愿在心里留成感谢。你是否还会记得上弦月？看它慢慢低垂，慢慢圆，圆了又就人赴今生约，却成今生会孤单的想念。哎呦呀，好听哦，再一次副歌。有没有听到？你
是否还会记得上弦月？看它慢慢的缺，慢慢圆，圆着爱情里的不完美，圆着心里连成感谢。你是否还会记得上弦月？看它慢慢的圆，慢慢缺，圆了有情人赴今生夜，却成我最孤单的想念。你是否还会记得上弦月？看它慢慢的圆，慢慢缺，圆着爱情里不完美，圆着心里连成感谢。你是否还会记得上弦月？等它慢慢的缺，慢慢圆，圆了有情人赴今生夜，却成过最孤单的想念。还要吗？不要了，唱不完了。我跟你讲，由此可知，这就是乐团的好处。你要唱100遍都可以，你要从哪边唱都可以，你要怎么唱都可以。哎呦呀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就是这么的好。下个礼拜见，拜拜。拜。